鱼缸所需要的流量到底是多少？我们来算算看吧。对，没错，养鱼也要算数学。LH 这个数值 ，L 代表公升 ，H 代表小时，也就是这套过滤器1个小时能够帮你带动多少公升的水流量。例如，你买了一个300 LH 流量的外挂过滤器，使用在一个长60公分、宽30公分、高45公分的鱼缸，水量大约就是81公升，你就可以得知这组过滤器1个小时大约可以帮你的鱼缸循环3到4次。提醒你，一个鱼缸的循环过滤次数，1个小时大约2到5次就够了，不需要太多，因为如果太强的话，会像海啸一样，鱼游久了会虚脱哦。